色比较偏黄，其实我一直担心这红色用在我的脸上会土会脏，但是我最近小小的研究了一下，今天这个红色妆容画在脸上之后，就会让你从这个样子变成这个样子。把小桃子拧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Black magic, you work your voodoo on me.